大家好，我是胡福骑射，欢迎您再次收看我的玩具开箱时间。今天的话呢，再给大家做 War Toys 萌兽侠系列的玩具，这个是42号的锈蚀骷髅。我先前呢，完全没有去注意到这一款产品的消息，从网络上看到的时候呢，惊为天人，哎，居然有安康鱼造型的萌兽侠系列玩具。然后呢，它的附带的特点是要另外花钱买的，非常有意思，是一个灯跟螺旋桨。那么螺旋桨的话可以安插在鱼的两侧，然后有一个发光的装置。哎，作为一个安康鱼的话，这个特点我觉得还蛮重要的。但是台湾的网拍上呢，几乎是已经买不到了，因为都被人家抢光了。所以呢，我只好呢，找这个代购。那因为卡到过年的关系，我等了3个礼拜，等了20多天之后，我终于拿到了。我觉得这个等待呢是非常有价值。那么含运费啊什么的，有的没的，这样子大概是台币800多块钱多一点点了啊。那这个呈现在各位眼前的就是它已经附上特点之后的一个形象，特点就是这两侧的这个螺旋桨啊。这个看上去就很炫很酷炫了。那最有趣的还是它附带的这个装 LR41 号的电池，你按下去之后了，它就会有一个发光的一个装置啊，很有趣，我觉得是灵魂之所在吧。如果没有附上这个特点的话，这个玩具的乐趣会减少非常的多。如果各位有机会呢，还是尽量的去把这个特点给买到。那我也不知道装在这里对不对，我能想象到也就是装在这里了，就非常漂亮的一个装置。那它还有附带一个小型的一个安康鱼的一个造型，可以安置在这里。它的底部啊是有两个凹槽，就是扣在这个地方。当然你也可以把它直接拆解开来，然后收纳到这个内侧去。所以这是一个完全可以收纳的小配件。那我们的话呢，就暂时把它放到一旁去吧。最引人注目的呢，头上这个灯笼还是这个照明装置，还是可以左右转，变形的时候是需要翻转180度的，上下动也是没有问题。然后可动的话还有这个非常巨大的嘴巴，最大的话呢，如果你透过这个双动关节的话呢，最大的话呢可以张到这么大，非常非常的巨大。当然你也可以再调节一下双动关节，故意把它嘴巴弄得有点歪也是可以的。这里内部呢还有一些管线的刻画什么的，然后你往上完全收起来，就像这样看上去也是挺狰狞，非常非常怪的一个造型，可是我非常的喜欢啊。这可能是萌兽侠系列自发售以来我觉得最有特色的一款了啊。这么巨大的牙齿，我真的是之前不知道为什么完全没有注意到这个消息，好意外哦。那还好最后能够买到附特点的版本。后方这些鱼鳍的部分，这个都是透明部件。那透明部件的话，这两个部件如果你翻转变形有时候会弹出来，不过也不是很重要啊，因为基本上问题都不大。那后面也有一些这些小细节的刻画。那其他可动的话呢，就是后面有鱼尾巴了，能往下动了啊。那这个鱼鳍的话是左右可以动弹一下的。那我们就示范一下它的这个，如果没有特点它是长什么样的，这个地方就是要拿掉。这个特点的话这里是球关了，各位可以自己去做一个调节。那这个发光的这个装置的话呢，我们可以把它给取下来。我们先把电源关掉好了，它又写一个开跟关，好，把它关掉。这里是一个打开这个部件，往后退出来。然后它的特点的话呢是本身是附带成这个样子啊，所以它还有一个这个部件，你如果想要把它扣在肚子下面啊什么的，这个是随便你看你喜欢配在什么地方。这个就是特点的部分啊，就是这样，两个螺旋桨，一个发光的一个灯，暂时就拿到一旁。然后它原本玩具呢是如果你没有那个特点的话啊，它就是这个形象啊，给各位看一下啊，也是很好看，但是很明显气势上就已经是弱了非常的非常非常的多了啊。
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变形过程啊。首先的话呢，它附带的这个小安康鱼啊，要把它两侧分开，因为扣上去之后很紧，所以我事先把它给分开了。那特点当然是没有参与变形的啊，这一点的话呢，就各位就很容易理解了。我先建议先把后面这个背呢给处理好，放下去，然后呢，这个照明的这个灯笼部分呢翻转180度之后，将这个透明部件往下翻，然后呢直接往后面扣下去，先到这里。接下来我们先把这个嘴巴呢给处理好，它的嘴巴呢要打开的锁扣比较多，首先两侧打开，然后这个灰色的凸跟这个瓦红色的部件这里是要把它给翻出来的，先翻出来，然后侧边这里的话呢还有一个卡扣哦，我们一样都先把它给解开好了，这个地方松开啊，把这整个嘴巴的话先给整个给解开来啊，这里稍微去扭一下，把它给解开来，然后呢这个嘴巴待会是往后面移动了，我们先把它移到后面去啊，也可以啊，这样好像又是另外一个造型哈。那我们接下来先把上面这个部分呢给稍微解开一下，那除了这里有个卡扣之外，它两侧呢内部还有灰色的钩呢跟这个古铜色的部分呢是有一个结合的，我们往两侧推开，你可以看到两侧啊两个灰色的部件，那上面这里是有个倒钩的，我们把它往上面抬起来，到这边解开，先把后面这个部件呢整个先移到后方去，移到后方的时候呢就是你要稍微躲开一下这个部件，到这边躲开，我们先把后面这个部件整个推到后方我先整理后面好了，先把后面这个地方整理完好了，这里看到吗，这里有一块灰色的部件在这边，它现在是在前面，你要把它转到后方去，这样转到后方，你看这样位置一目了然吧，把它给转到后方。再来怎么做呢，把它往上面转上去之后，将这个鱼鳍的部分呢往内收进来，到这边好，转到这个方向，各位看到这个形状就知道吧，我们要变成方块嘛，这也一定是一个最后是一个边边角角的部分，那尾巴暂时到这边，我们待会尾巴还要再往前还要再扣回来的，但是我们这个时候要整理几个部件，首先呢我们把这个部件的话我们可以往前面翻出来，我们要做什么呢，把这个部件收进去，牙齿也收进去，主要是要收牙齿了，收进去，然后呢把这个部件翻出来本来在兽形的时候是收进去的，变成方块就要把它给翻出来，然后呢这个部件呢再次的将它给推过去，推出一个基本的一个形象到这边，然后呢怎么做呢，一样的我们再把它给推回原来的位置，然后这个形状稍微去对一下，回复这个形状，然后我们刚不是说过了吗，这个只是暂时退到后方去整理完两个后面这个部件之后，再次把它再往前扣回来，然后这里啊因为我刚已经推到了，它这个地方其实是有一个上下推的一个沟槽的，这个地方这个沟槽现在是露出来，变成方块的时候是要把它往上面推一点，但是这个地方我觉得虽然有了，但是其实不扣也不去特别推，我觉得是没有什么关系，反正你变成鱼的时候要把那个钩推出来就可以了，然后这里不是一样，这里把它给放到那一侧，但是两个灰色呢就不扣了，它只是放进去而已，主要的卡扣是靠这一块部件过来这样扣住，到这边就可以了，那我们刚刚提过了这个部件往上翻，接下来我们要做什么呢，把这个部件呢往这里推过去，你会看到这里有一个凹出来，我们要把这个地方呢转到同一个方向，凹转到这一个方向，那它要跟谁扣呢，跟这里扣，这一块我们就把这个部件翻折过来到这边，然后这里的话呢怎么做呢，我们就折出一个比较漂亮的一个倒角出来，到这里把它给扣上啊，这里的部件呢因为它是整个是一个活动的会转动的，所以呢这样子最平整了，再把它给扣上去到这边，那另外一侧这里也是一样的，我们要把它给那这块部件记得把它给推下来到这里到这边啊，先把它理顺了，然后呢我们怎样把这个凸转到侧边跟它做一个结合，到这边过来把它给扣上，好的，基本上已经面积已经差不多了啊，然后这几个尾鳍的部分呢，先把这个正后方这个尾鳍放到这个凹槽里头去，往下，先往下一点，好，这样好了，放进去了，放进这个凹槽，
然后呢，看到没有，另外两个水平尾鳍，水平尾鳍这里有个凸，这里有个凹，我们翻折过来，这样扣下去就可以了，直接翻转它，扣过来，扣进去，这样一来的话呢，也就顺便的呢，将这个古铜色这个部件呢，也就顺便把它给扣上了，应该说顺便把它给固定住了。等一下，我找一下，在这里，好，扣上去。那这里会发生一个有趣的现象，就是你把它从方块变成鱼的时候啊，很有可能你把它翻转的时候呢，这个部件鱼尾鳍会卡在这个上面，然后脱离球关啊，这是有可能发生的，但是问题不大，非常非常小的问题。最后这里就简单了，直接朝这边把这个部件推出来。我们要扣的地方在哪里呢？是这里有个洞，然后对应边这里有个凸，这里都是一样嘛。这个最后这个部分就非常简单了，就直接的把它给推过来，到这里咬合上去，这里也是一样啊。这块部件记得把它给翻进去啊，到这里把它给扣上，然后刚这个地方不小心被我弄松开了，再回头扣上去就行了。好的，最后这个地方，最后就是一个简单的小密合了啊。它的一个这里有一个结合卡扣是吧，这里也要扣上，这里刚刚没有特别讲到，这里要扣上。那变形的最后一个步骤呢啊，是把它的这个刚拆成两片的这个小鱼呢给放到这里头。那因为这个扣上去之后啊，以我手上这一款的话呢非常的紧啊，这个我如果不用道具的话呢，基本上我是没有办法把它给抠开啊，所以刚刚的话呢就暂停了一下啊，去把它给翻开来。那这个时候呢就可以完成它所有的变形了。那么其实呢，以说明书的一个解说方式呢，真的是看得会非常的痛苦了，因为它的一些卡扣呢基本上都是换位置去扣。我举个例子了，像这个地方啊，像这个地方它的这一块锁扣的位置啊，其实就是在鱼跟盒子的时候呢就换个地方来扣而已啦。那具体来说呢，就是它的一个鱼背上面的这个啊，这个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反正它的变形呢，就是第一次变的时候呢可能会觉得比较困难，但是玩过一次两次之后应该也是能够记得住。那它的这个盒子的也是很有梗啊，你看这正面这个形状，我觉得它这个名字吧叫做锈蚀骷髅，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应该是这个方块形状才是它的一个真正的本体吧，就看上去有点像什么，就是风之谷里头的巨神兵啊什么的，看上去非常有意思啊。但是我是觉得啊，它的盒子是整个是灰色啊。如果说推出一个整个是灰色，就是这种灰色的版本，再做一些这种锈蚀的涂装，是不是会更酷炫一点啊？也是会非常好看才对。那卡扣呢，全部扣上去之后的话呢，也是算是比较紧实的啊。那我们的话呢，可以把它给放进这个盒子里头，去看一下大小尺寸，哎，完全是刚好可以放进去的。那如果说的这个它的特点啊，附带的特点，你愿意的话呢，它上方也是有几处卡扣，我们一样是可以去做一个锁扣啊。如果你愿意的话，当然也是可以把它给做一个很不错的展示。所以又一次的证明说，这个所附带的这个 bonus 这个特点啊，确实是比较重要啊，比较重要。这样转一下好了，两侧。对，两侧可以旋转，然后它的这个发光这个装置的话呢，因为这个我好像找不带到比较好的一个位置，可能就从这把它给扣上吧，就往后面，给它发个光吧。这个光，哎，打开，就这样子。我觉得吧，这是一款蛮有趣的玩具，个人是强烈推荐啊。如果说是有特点的版本，如果能够买得到的话呢，这个玩具应该是不会让你失望，就各种有趣，各种怪。你看这个，第一次会让我说猛兽侠系列会有让我觉得说变成盒子也是很有造型感的一款，个人颇为推荐，算是很推荐很推荐。那以后会不会推出其他配色版本我不知道啊，但是这个配色我觉得也是算可以了，再自己做旧一下会更漂亮。那就跟各位一起到这边，非常期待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